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黑胶兔的悠悠，今天要跟大家介绍 Rocky Luck， 它是一个快拆快扣的系统。那这个品牌源自于台湾，据我所知，应该是一个公路车的工厂推出的。那我先简单介绍一下它最新的设计结构。那 Rocky Lock 它是一个快拆的结构，我们在机子下方装一个它磁吸的系统，然后下面这是一个它的底座，跟原本的 GoPro 的底座结合。变我们在结合的时候，这边有个箭头，然后就是压上去，扣进去，转，然后拉的时候，它其实是两个N 级 S 级反向的，所以它其实有点往上抬起来。然后抬起来的状况下，我转它是不会动的，也就是说我要拿起来的时候必须压再转。再拉抽出来就可以做一个快拆的动作，因为这只要操作习惯，其实以后还蛮上手的。所以说，除了应用在一般的产品外，例如像大家比较常见的270一样，也是透过转接头，然后可以做一个压、转、拉、抽起来，就有个快拆的结构。那或者是我们把它应用在比较常特殊见到的可能背包夹的部分，也是一样可以做一个压、然后转、抽出来就完成了。就可以在使用上可以做一些比较灵活的快速的应用。那它总共分两个系统，一个是这种比较简易的，就是磁吸反向的抽出来的。那另外一个结构呢，我现在跟大家介绍。那第二个结构呢，是 Rocky Lock 它第二个比较特别，是它拥有360度旋转的功能。那这个的话，其实我第一次看到它的时候，比较像是公路车的座管，因为像我们一般在调 U-Bike 的高度也有像这样的设计。那一样直接对上去，结构直接对上去了以后，它可以去旋转，那调整到你要的位置之后，这边做一个 lock 把它锁起来，它就锁住了。那下面一样是可以走 GoPro 的系统，或者是应用在摄影界的话，我们可能会把它跟 rig 锁在一起，就变一个快拆萤幕支架。所以我们刚刚有兜一个比较像快拆萤幕的东西。OK， 那我们现在把画面带回去。所以说如果你今天想要在延伸杆上面做一个快拆拿取的动作，或是快速的结合到你的背包上，透过 Rocky Lock 可以快速的完成，那我觉得也算是现在新的突破啊，越做越精致的款项款式也越来越多，大家其实蛮方便可以选择。那我们今天产品就介绍到这边，那欢迎有什么问题，欢迎来店里看看，或者是跟我们做询问，谢谢大家。